大家好，我是欣姐。宽扎河是安哥拉的母亲河，在宽扎河两边有很多野生的小猴子。平常路过这的人一般都会给它们投喂一些食物，但是今天我是专门过来看它们的。在这个桥的两侧啊，常年都有一些猴子，注意啊，这里会有车。然后这边呢，以这条公路为分界线，右边的猴子呢就是这种品种的黑色猴子，然后左边会有一些白色的猴子，我们经常会过来喂。这里的猴子性格还是比较好的，不会说来抢你的东西什么的。可能是因为它们和人类接触的比较多，所以胆子也比较大。有时候它们饿了，还会直接蹲在路边，等着路过的人给它们喂食物。是不是和咱们四川峨眉山的猴子挺像呢？现在出来的比较少。你看那边也来了，不准凶哈，不准凶哦。慢慢吃哦，猴哥。这边猴子的数量其实还挺多的，只要一到饭点，它们就会全部跑到路边来等待了。哇，这只猴子有个小宝，你不要来抢！你看人家是身上抱了个小宝宝，你不准抢哈，温柔。对了，你看人家有孩子。哦，车来了，车来了。猴子很聪明啊，他们知道这个车来了要避让。那边还有很多猴子不敢过来。你来了，我怕你。你看它多凶，你看它多凶。你看你是猴王吗？你让你的这些兄弟吃一点嘛。在我们过来看猴子的这条路上，有一个收费站，这个收费站是全安哥拉唯一的一个收费站呢。他们的路基本上都是不收费的。然后我们看一下收了多少钱，500宽扎，来回都要收费。